原来不是马超年限的打击手感不行，而是需要各位手动调试。就在刚刚，边路之怪听安手把手教大家调出了神迹竹星野的动感打击音效。听安也像是发现了新大陆一般，从这样的各种不满，手感真的很差，这皮肤手感确实有点差，这感觉后面可能会优化一下，然后变成了这样，奉他为神。马年限定神动神，不怕时空警察。其实神与降之间仅需一个按钮，且看听安操作。那我现在把游戏时总声音关低一点。哎，有了！哇！我操，我真的是天才啊，兄弟！无敌！原来如此啊！原来调啊，要手动调。有了，原来它跟那个无双飞剑一样，它是要一款自己手动去调试。哦，马年限定神动神，我把神空警察，这个手感就好多了嘛，这音效和手感，你看，对不对？它跟这个无双飞剑一样要调声音。听安表示，调神祭竹星野的音效一定要注意2个细节，首先就是把所有音效拉满，然后再将主音量减少到1/4处，大概就是23左右。接下来我们直接看听安实操。这个皮肤要调音效，这个皮肤要把音效，你看英雄音效拉到最大，把游戏声音调至1/4，知道吧？就是把游戏声音降到这一格，然后把音效拉到最大，你才能听到它的这个音效的反馈的一个细节。知道吗？注意这里还有一个关键的细节，然后要把你的手机声音调得很大，你看，对不对？现在能听到了吧？这个打击音效其实还可以，这个回馈的，比那个琥珀的音效要重一点，但是没有白蓝那么清脆，它还是有点闷的，但是它会比你不调之后好多了。那么兄弟们学会了吗？